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周的桃园生活。今天我们来做咸香美味的葱油饼。顾名思义，有葱、有油、有面粉就能做。这期就和大家分享如何用最简单的方法做出最美的味道。外皮酥脆可口，内里柔软多层，葱香十足，酥香又弹牙。那就让我们马上开始吧。准备普通的中筋面粉400克，盐4克，增加筋性，搅拌均匀。今天要选用半烫面的方式来做，先用160毫升烧沸的开水来烫面，沸水可以将面筋烫软，使里面的部分淀粉膨化，面团就会变得柔软。再用80毫升冷水和面，开水和冷水的比例是2:1，我个人觉得用这个比例和出来面柔软有度，出来的成品口感是最好的，而且过夜也不会发硬，冷热都好吃。揉匀以后，我们把它切成大小均匀的剂子，中等大小的可以做到10个。碗里先刷一层油，然后把封好的剂子放进来，在每个剂子上面都刷一层油，这样能更好的锁住内部水分，醒发后的面团也会更有延展性。加盖醒面一个小时，利用这时间我们来准备馅料。先把葱叶和葱杆分开，葱叶切碎备用，葱杆对半切开，我们用来炸葱油。准备面粉50克，盐一小撮，再撒上适量的胡椒粉和五香粉提味。调料部分大家根据个人喜好做调整。锅里倒入油80毫升，放入切好的葱段炸香，炸出葱香味，捞出葱段即可，然后淋到刚刚准备好的面粉里，快速搅拌均匀。葱油饼的灵魂所在，油酥面就完成了。最后加入到切好的葱花里，搅拌均匀，这样不但能更入味，然后葱花也不容易变色，而且葱花质地变软，包制的时候也不容易破皮。面醒好后，我们开始包制。取出一个面剂子，我们把它按扁擀开，这时候你会发现面团的延展性非常好，想吃多薄就可以擀多薄，而且案板上也不需要再撒粉或者抹油防粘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尽管已经擀到薄如蝉翼的状态了，依然没有出现破皮的现象，还是柔韧有余的状态。擀成长条面片后，我们抹上油酥馅料，一定要涂抹均匀，这样出来的成品层次才会分明。接着我们把上下两边的面片分别向内对折，这样既可以增加层次感，而且在卷的时候又可以防止葱花露出来。然后从一头顺着方向把它卷起来，边卷边向后拉伸，这样出来的成品层次会越来越多。饼皮薄而多层的秘密就在这里，一个饼胚就完成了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把剩余的都做完。喜欢吃的朋友平时可以多做一些，把生胚用保鲜袋装好，放入冰箱冷藏，想吃的时候随时拿出来下锅煎一下，非常方便。然后顺着方向从第一个做好的饼胚开始，先按扁，然后均匀的擀开，即使不用过多的动作，内馅早已清晰可见，饼皮已经非常的薄了。准备平底锅一个，锅热了以后放入两汤匙的油，根据锅的大小下入适量的饼胚，盖上盖子，全程用中小火煎制。差不多两分钟以后，我们开盖给它翻一下面。加盖继续煎制，用慢火煎制出来的饼不但外皮酥脆，内部也会非常柔软。煎至两面金黄酥脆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款酥香可口的葱油饼绝对是不可多得的家常美食，外皮的酥香脆自不在话下，内里薄而多层，软中带 Q 的口感也是超级赞，混合着葱油的香嫩，一口咬下去的口感真的是超级过瘾。如果喜欢今天的分享，记得给我点赞，欢迎大家转发分享，关注我的频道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